好，本土疫情真的造成了很大的影响，不光经济破兆的损失。今天新增死亡26例，死亡率高达3.08%，是高于全球的2.15%的。而在今天公布的死亡案例当中，一名102岁的女性是有万华活动史出现的症状，仅有咳嗽，确诊3天后就死亡，也是这波疫情至今年龄最大的死亡个案。而基隆市长林右昌稍早在记者会当中也公布了今天基隆新增的16例确诊个案，其中有9名是养护中心的住民，以及还有1名是外籍照护者确诊。而对于今天几乎都是长者确诊，林右昌也说，这是因为遵照指挥中心的准则去执行的，每3天就会去筛检。现在看起来，这恐怕是正确的决策。第一个是养护中心有10例，那是住民有9人。那工作人员有1人，此外是台北农产公司的群聚案的接触者，那有2人，另外是家庭群聚有2人，然后外籍看护有2人。好，那我们一直觉得那个养护中心跟这些照护中心还有洗肾中心是一个风险比较高的一个场所。那我们依据中央的一个指示那在之前就已经执行这个加强版的这个管理准则，那所以是每3天要针对这些住民还有工作人员，每3天就要做1次PCR 的一个检测。那因为这一个病毒它常常也是反反复复有这个阴性阳性的一个变化，所以为了去确保这个地方的一个它的一个安全性，所以我们在中央的一个指示之下，每3天要做1次这个预防性的一个筛检。所以虽然今天有9个这一个养护中心的住民这个确诊，不过我们也是觉得其实执行这个专案是正确的因为这些长者年纪都偏大那他们现在虽然是确诊，不过都没有任何的一个症状来，新竹市今天新增了2名的本土确诊个案，在其中1例呢是按12835，好12835的这一起，他是30多岁的男性，在这家人确诊之后被匡列居家隔离，还是不幸的家庭群聚感染，而他们家已经有3个人染疫了。而另外一个呢，则是按12741，40多岁的男性，他是一个竹南科技厂的员工，因为工作区域有确诊个案，采检之后 PCR 阳性确诊，已经匡列了6名的接触者居家隔离。而他的相关足迹也已经公布了。而在新竹县，我们来看到今天确诊的这1例个案了。好，我们现在来看到的是暗号12742。好，12742呢，它其实是一名这个50多岁的女性，是竹东镇长照机构群聚的住民，她是按12291照顾服务员所照顾的住民。而另外呢，新竹县它获配了13000剂的这个疫苗，将会由87岁以上的长者来优先接种。而在苗栗呢，这移工传染链今天新增了9例，外籍移工占了7例。这县长徐耀昌就表示，疫情是有慢慢趋缓的现象，企业一定要尽社会责任，照顾好员工。更重要的是，不要再靠这一些网军隔空喊话，这些网军不要再用嘴巴来防疫了。总共有9例，那男性5位，女性4位，而这个工作别呢，外籍的移工有7位，本国的有2位，那么其中1例是无症状，都是移工，还有该企业本国的员工在居家隔离期间发现了阳性。那么细项的部分也就是金源店有6例。这6例里面外籍的移工有4位，本国的有2位，而资邦科技有2例，那2例中都是外籍移工，2例，而本国的没有。还有金鼎电子有1例，这1例也是外籍移工，那么本国的是没有。金鼎甚至于一些的这个大企业，他们都主动的去要求把员工做快筛一个社会的责任，
筛检到了以后他们也是用最照顾员工的心态，把员工送到这个必要的治疗，还有这个费用的一个补助所以邀请大家不要以讹传讹哪个企业又不照顾员工，哪个企业又是。另外，针对这个疫苗开打，因为中央拨补的仅就75岁的老人家是占20%，那75岁刚才跟各位报告，我们光苗栗就43000多人，根本就没有办法完全的这个给满足。这9000剂是希望说能够以年纪稍长的来为优先，这个可能就会这个85岁以上的长辈先行施打以后，一打完，紧接着中央有在拨补的情况之下，我们即刻的会再做第2阶段的这个长辈的，但是碍于中央一些的政策，今天讲了又另外一种，到第2天又有另外的想法，所以各位可能会感觉到说我们行政单位朝夕令改，其实不然，我们的心态就是希望拿到疫苗，甚至于假日他们都很乐意的去为乡亲服务，让疫苗赶快给大家打得心安。所以很多的这些的网民网军希望你们真的不要用嘴巴来做防疫，跟我们。感谢卫校斗内。那另外呢，云林县今天新增了一例，又是6轻的员工，他是42岁的男性，住在高雄，在云林县麦寮乡上班。目前6轻已经有5个人染疫了，云林全县则是有19例的本土确诊。不过今天的记者会有一个小插曲，卫生局长曾春美把昨天快筛的3556人说成全部阳性，当场吓坏了不少人。我们最近在各热点还有在各社区里面特别是高铁还有斗南斗六快筛站的这个部分那我们从11号下午开始11号开始下午开始那我们总共在斗六火车站筛了44位那在斗南火车站筛了39位，那虎尾高铁筛了51位那我们截至现在为止，包括社区的一个热点的筛检快筛，还有就是我们针对年节返乡游客的一个提供的服务我们总共筛了3556个那目前都是阳性了目前都是阳性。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醒就是快筛都是阴性刚刚说错了都是阴性吓死人其实都是阴性的哇，真的是吓死人！这样的口误真的希望不要发生比较好。这个感谢 Tammy Chen 你的抖内说，为什么有人说不打高端疫苗就是不爱国？我爱国，我乐见我国有安全且有效的疫苗，但请给我们国际能认证的安全且有效的疫苗，请网军不要给大家扣爱不爱国的高帽子。讲得非常好，非常感谢 Tammy Chen 你的抖内，我们确实都爱国，我也很开心看到我们的国产疫苗2期解盲成功，但是2期解盲成功之后还有漫漫长路要走，希望每一个点都能像2期的解盲一样的顺利，一样的成功，而且最终都可以获得国际认证。而在彰化县，今天新增了2例确诊，今年已经累积有245例了。今天这2例都是医院群聚的个案，在这居家隔离期间确诊。至于外界关注的台北返乡家庭聚会的群聚，卫生局长叶彦博他也特别做出了图表，提醒大家，这家族聚会的传染几率高达80%。正值端午节连假期间，真的要不断呼吁大家要特别留意了。我们初步看起来，这感染源是一个居住在双北，这个孙女回来看阿嬷，那回到这个彰化之后呢，大概住了将近有1个礼拜，那这个礼拜当中呢，这个阿嬷先发病，那这个阿嬷发病，后来我们做接触者的调查，发现说在6月4号，他们有一个家庭的餐会。这个家庭餐会呢，整个家族里面好多人，一起来聚餐。那有10个人参加这个餐会，结果我们做接触者的检查，确诊的有8个。所以我们之前一直强调家族聚餐的感染率很高。
所以这边又得到一个证明，那一天聚餐里面80%都得到了，都确诊了。那实际上这是2个家庭，他们平常没有住在一起。那这个家庭里面呢，也是有公公婆婆，还有一个这个外籍的外籍的看护来照顾这个婆婆。那父母亲2个，他跟他的小孩子再往下，所以这个几乎是一个4代同堂感染的案例啊。那这边有一位是昨天有媒体有报告台中市的案例他的职场也做了很多的倾销的范围。那这个是告诉我们什么？现在端午节到了，我相信也有很多类似这种大家族的聚餐跟团聚。那还是要提醒大家这样的团聚，如果真的有人有感染到的时候，它传染的风险是很高的，几乎80%你都会确诊。针对我们刚刚听到这个口误呢，这个 Max 高他就说真的是吓死宝宝了。而这个很多人忍者蛙也说我也剉到，这3000多阳性的话，还好是口误。郭峰景就说马上更正哦，这很重要。好，我们来看到继续是各地区的确诊的最新。高雄市12号新增了1例本土个案，是一名30多岁的男性，他是高雄确诊男业务的同事，个案居家隔离结束采阴之后，在自主管理期间出现了症状，直到第6次的采检，他才呈现阳性确诊。而另外来到花莲来看到公班群聚案件在扩大，花莲今天新增了3例，有2个人是其他的公头和公班，另一例则是指标个案这一家的孙女，现在他们家族已经有8个人染疫。今天新增的案例是从我们的桃园观音回来的延续，因为一个劳工朋友辛苦在外面打拼，又回到花莲来，所以他的家庭也因此有8人一共确诊。今天其中有1位是延伸出来的，就是他的这个孙女。那另外公头的部分，公婆部分也是今天增加的案例，所以今天有这个3个案例是劳工里面有2个人，一个公头和公班。所以在这里我们也为了因为这个公班是在新城，所以我们今天早上在我们新城这个顺安村有做了一个快筛站，而也有2个村的乡亲来做筛检，相关的人有接触者或者有这个足迹有这个重叠者都有来做筛检，一共筛检了406人，全部是阴性，全部是阴性，所以请大家放心。